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讲感冒清热颗粒。感冒清热颗粒它可以清热，但是大家要注意，它实际上是针对风寒感冒的。风寒感冒中，它有一个表现是恶寒重、发热轻，它可以解表散寒、疏风清热，主要用于风寒感冒，有头痛发热、恶寒生痛、鼻流清涕、咳嗽咽干。首先用荆芥水辛温发散，散风解表；用防风辛甘微温而发散，祛风解表，顺时止痛。风这个药它可以走12经，防风主要就是可以祛风，还可以顺时止痛，止痛的效果也可以。紫苏叶辛温发散，解表散寒；白芷可以通窍止痛、散寒解表。薄荷这块是辛凉的，可以疏风散热止痛。柴胡可以解表退热。葛根辛凉森散，解肌退热。又用芦根甘寒，可以清胃热而生津，兼透表邪。苦地丁清热解毒，散结消肿。桔梗宣肺祛痰，利阳止渴。苦杏仁健气止渴平喘。全方配伍，起到一个疏风散寒、解表清热，故可以用于外感风寒，同时兼有火热内郁的这种感冒。这里强调呢，它内有郁热所以叫感冒清热颗粒。它这个清内热也是一个重点。本方中用薄荷、葛根、芦根、苦地丁这些清热类的药物清内热，同时又用一些辛温解表的药物来外散风寒。桔梗和杏仁起到一个宣肺利阳气化痰的一个功效。这个药有颗粒剂，有口服液。颗粒剂一般是1次1袋，一天2次。服药期间禁食辛辣油腻食物，不要与黄蒿素 A 合用。好，这就是感冒清热颗粒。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如果有想要中药电子视频呢，请在弹幕区留言需要，弹幕区留言以后再在评论区留言需要，我会给大家一一发送好，下期我们再会。